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高速行驶的时候 ，A 柱有一点点分噪，这个怎么处理？正常来说，因为卡扣造成的异响是没有的啊，我自己的车就没有卡扣异响。我把 A 柱的这个橡胶条拆下来啊，我们再检查一下里面这里。其实像 A 柱里面能造成异响的卡扣并不多，你像这些地方卡扣都是直接顶着车身的，而且里面本身也有很多的这个静音棉，所以我们这样子敲的话，它是没有这个异响的。A 柱的异响来讲，肯定不是卡扣这方面造成的啊，因为我们 A 柱这里并没有这种异响。如果有异响的车的话，可以在 A 柱这里面啊，可以去塞这个隔音棉，塞得越多越好啊。A 柱挡风玻璃这里有一个很大的这个窟窿，车速比较高的时候，这个风有可能倒灌进去，造成 A 柱的异响。我觉得这个是最有可能的情况，所以我们就拿这个海绵条给它贴一贴就可以了，这样把它这个洞口堵住，异响就会少一些了。主驾驶这里也是有这个窟窿洞的，我们也是把它贴上。如果说比较有时间的车友，可以去预约 4S 店里面帮你把这里把胶涂起来，像这里这旁边一样把胶打满，这样也可以减少异响，这样会更好看一些。如果没时间的车友，可以像我一样直接海绵条贴一条就差不多了。如果平时开车没有速度特别高的车友，就发现 A 柱异响就比较严重的话，就可以去服务中心预约一下，然后把我的视频给他们参考一下，这个是我比较推荐的方法。想图省事的话，就像我一样，那个海绵条贴在那个缝隙的地方，让风不会倒灌进来，产生这个风噪传递到 A 柱。比较难的一点就是我们要区分这个异响是 A 柱直接自己造成的，还是说 A 柱是传递这个噪音到我们驾驶室里的，这个是比较难判断的。还有一个情况我不太确定，就是 A 柱这个喇叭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有隔音的海绵条，但是它并没有铺满我不知道这个噪音会不会从这个角落这里传递过来。或许大家可以试一试，把这个隔音棉塞到这个角落里面看一下会不会噪音会轻一点。还有什么其他的异响，大家可以一起讨论一下吗？